宣读台湾民政府主张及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第一堂课是我们大三讲师，请大家热烈掌声欢迎。先放到我们官网，掩盖不住心中的兴奋，你们不晓得发生什么事啊！今天70年以来最大的事情，台湾曾经经历过，上次就是大日本帝国，我们日台湾战败啊，之后去用占领，今天发生一件很大的事情，台湾人不知道。目前为止官网已经出来了，我先让大家看一下，我再慢慢解释。我们官网出现一个很大的新闻，来，特喜快报，2016年 G7 七大先进国首脑会议专刊，内容特别介绍七大国先进领袖后，接着隆重介绍台湾民政府。来，我们点进去看是什么事情。至于里面的一些特别的 term 你们不知道，我来说这个东西出来了，应该他们那个蔡英文那个国家安全会议现在紧急召开，在讨论这到底是什么，代表什么意义？我没跟你开玩笑哦，这件事情是大条哎，历年来最大条啊！我们看我们媒体会报哈，但是哦，国外的媒体已经出来，来点到这里。你们知道什么叫七大先进国家吗 ？G7 知道吗？唔知呀哈，我想你们应该不知道。来，这个是在 G7 里面的专刊，也就是说，他们那些七大国家的首领哈，他们在开会的时候，他会把他的专刊拿出来啊，因为他里面讨论的议题都在里面呢、啊。专刊里面第80几页的时候是介绍什么 ？Profiles of G7 leaders， 都介绍这七个国家他每一个人的背景啊，他是什么？新州阿贝啊，介绍日本首相，加拿大最近上任这个总理。来，下一页。介绍什么？英国的首相，德国的梅克尔，有没有？法国的，这个是欧盟的，这是奥巴马，你们都认识。欧盟就是整个欧洲联盟的主席。那 G7 国家除了这个七个国家里面，加上最近加上欧盟的主席，就在这是82页啊，下一页都是介绍咱台湾民政府啊。下一页你就翻过去就好了，介绍完七大国首领之后，下一页就是我们Self-determination and fairness for Taiwan, the case for changing the United States strategic ambiguity policy。 再下一页，这多难弄，来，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跟咱秘书长的照片在上面，够清楚了吧？这是中华民现在过去70年改良通敌的中华民国想都不敢想的事情。他们的名字 never even mention， 从来就没有在国际的媒体下被正式的被称呼被提过。最近 M 杰公已经被加入什么 WHA 会外的什么会员，连会员都不是，他是附属在中国一个中国底下的一个观察员而已，所以他叫什么 Chinese Taipei 嘛。卖给台湾人骗啊！你就是 Chinese Taipei， 我都惊你蔡英文那些政府唔敢招你来对去，人即马就去啊！吼，你们现在已经被牢牢的套住在 Chinese Taipei 这个名字下面，你已经有这条啊，你招不出来。
所以我们很高兴，现在台湾的局势，每一个人都站好他的位置。台湾民进府就是站在这个位置，不会动了。过去给咱攻击的那些东西，从今天以后可以结束了。现在外面的一群人要想清楚，怎么 deal with us， 怎么来面对台湾民政府。这个文章一出去，短短时间，多少人上网来看这个东西？但是看得懂人哦，阿哥不讲真济，但是不要紧，但人本来就是讲啊，再用叫拍跟他七十年啊。什么叫 G7？ 没有人知道啊！啊，在 G7 的专刊里面出现，来再回到前面几页，在 G7 专刊的前面几页出现我们的这个官网，要不我们的这个介绍的信，我们三大诉求。来，我们放一下那个影片，在 G7 也出了一些我们的影片哦，我们看一下我们 G7 的影片是什么。待会回到官网下面，来这一段放一下。For many of us, when we hear the word Taiwan, we may simply think of a small country somewhere far away that produces many of the products we use in our daily lives. And we'd be right. But Taiwan, whose size is only slightly larger than Massachusetts and Connecticut combined, is also a land that has been fought over throughout the centuries and is now suffering as a result of those wars. Taiwan was originally called Formosa,which means beautiful. Several nations have had control over Taiwan throughout its history, including the Dutch and the Chinese. From 1895 until the end of World War II, Taiwan was controlled by the Japanese. Then in 1946, the United States took control over Taiwan, after the US and its allies won World War II. The Allied powers put Chinese leader Chiang Kai-shek in charge of Taiwan,where he proceeded to strip the Taiwanese people of their Japanese nationality without U.S. consent. In 1951, world leaders gathered in California to sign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which permanently took Taiwanese control away from Japan, but never declared any other country to take Japan's place. Now, the people of Taiwan, who have always enjoyed its own rich national and cultural history,have no internationally recognized nationality to this day, which violates their human rights and international law. Taiwan has tried 6 times to get its own seat in the UN, and each time they've been denied. It's been 65 long years, and much around the world has changed, yet Taiwanese sovereignty remains ambiguous. That is unfair, and it's time to take action. So, what do the Taiwanese want?Inclusion, self-determination, fairness. How can we help? By supporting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which is dedicated towards giving the Taiwanese people back a nationality recognized by the world. Let the Taiwanese people hold their own referendum to determine their future and normalize Taiwan's status in the world. Join the movement.Support the TCG and let the people of Taiwan decide for themselves. Paid for by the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好，外公，台湾人就算看这段影片还是看不懂。哎，讲白了还有翻译啊，你还是看不懂发生什么事啊？这边讲了三个字，台湾人诉求什么 ？Inclusion， 什么叫 inclusion？什么叫 inclusion？ include 的相反是什么？ exclude。 exclude 是什么？被排除在国际社会以外。 include 是把你包含进来，我们要的是这个。那你用什么名义啊？为什么当初被排除？当然为什么永远进不了联合国啊？为什么现在一下就进 G7？ 你知道 G7 是什么吗？ G7 里面的主要的重要的国家， G7七大先进经济先进国家说了算，64%的 全球的制造生产的那个经济量是在这几个国家里面手中掌握的，它几乎是决定性的几个国家啊。那也招也专刊来，对，就在介绍这七个首领之后，介绍我们的台湾民政府是个非同小可啊，大事情啊，还听不对吧？
讲解讲恁过去的历史来滴办的代志好啊。蒋介石本来是谁 ？Nobody 呢？中国那时候战乱的时候分成四个地方，哎，有什么？啊，有溥仪的中国大清帝国政府嘛，对吧？啊，有南京汪精卫的政府嘛，有毛泽东的中国政府嘛，也有蒋介石。分个就细起啊，他算是已经来在上水尾啊，对不？突然之间被邀请参加什么开罗会议，对吧？恁中华民国就爱讲开罗会议啊，开罗会议下两参加谁？哪几个国家？美国？什么？你组长跟讲，不要乱讲嘞。英国，那时候没有不叫俄罗斯，叫苏联，哎 ，Stalin 啊，这三个国家再加一个蒋介石邀请进来，这三个国家等于世界的几大巨头哎，世界大战在打的时候，这个主要的强国在这边里决定什么？那战败了要怎处理事情？我们打赢了之后会处理什么事情？也就是世界主要的领导国家来决定世界剩下地区或个国家的身份地位嘛。啊，蒋介石突然间从一个 nobody 无名小卒被拉到那个位置去，对不对？就变成战胜国了。啊，但因为安尼叫我们欺负遐侪年啊，你再回过来想，我们民政府七大工业国开会的时候，他们的专刊里面居然提到我们。过去台湾人，我跟你讲，我们今天讲的内容哦，我决定把台湾人所有海外台独分子都把它收编回来，收编哦。您过去努力什么？结果是什么？咱今嘛台湾人做搞，在专刊里面出现台湾民进户，这就是阿拜号令台湾人的一个单位跟组织，正式浮上台面，公开的对全球的台湾人宣布，台湾民进户今嘛起来，进来，卖个丢毒，答案出来了，你变。台湾鬼拼多久，就是要这阵中国人赶走。即摆呢，你用的方法拢唔对啦。蔡英文去做总统，结果呢，去认中国人做你老爸去啊，去拜因的师傅，拜因的什么忠烈祠？你有搞错啊？你什么人？你台湾人哪会去做中国人的？啊，哪会去拜因的人？走错了。所以你现在从此以后，跟挂鬼啊！但是台湾民进党在真正代表本土台湾人的政府，但是我要安尼讲，迄阵大家个台湾人拢个势力，这不是个台湾独立哦，那是日苏美战，是伫战争法内底所成立的，上面是美国军政府成立的民事政府，这都要想清楚哦。这个台湾人想来外族话，要用家己的方法要出来，迄无可能，因为这土地不是咱的啊，土地有主人的呢。你唔免甲主人交代，你就家己自己就成立政府、成立国家，门都没有。过去台湾人要冲撞，你怎样？你找中国人没有错，但是你要用对方法。啊，你唔捌读册，唔捌字，唔知国际社会怎么运作，不知道有国际法、战争法的台湾人，你要行去对，你要带台湾人去对，哪里都去不了。你冲多少次都不会开门给你的。但是台湾民进党人无偌济。我们做的事情每一项戳到要害，别给美国一定要来处理，用什么方法？我们人家派较有钱较大声的，不是用法律，用法律让台湾真正在法律上的地位正常化，照今天的啊，不然有可能去看这刊物。来，我们再回到那个，不要跳太快，我还是让大家看一下那个刊物，不是刊物，刊物上面的那个，对，对，所以这是一步一步在走的呢，一步一步在行的路呢，啊，我们每一步都很小心的在法律里面，不敢走出去呢。过去有很多人对咱来对，哦，一半都被走出去啊，就自己以为了不起，自己要成立民政府，结果呢，迄对台湾人的款呐，把一半都要改要开店啊，当然嘛，拢倒。我们就是战战兢兢，一直维持走在法理的这条路上，照行啊行啊去。啊，这个重要性，随后会不断
发酵。今天只是第一天，24小时之内，我敢保证，很多单位都在开紧急会议。我跟你保证，不用说小英那些什么开什么国安会议啦，中国也在开会。台湾民进会出现在 G7 出现这边影响的大局，不光是台湾本岛，影响到中国，影响到南海，影响到整个亚洲。这个事情大条啊！当世界的战云密布、紧锣密鼓，那些军队拢刷来一阵。最近不是发生很多事情？什么事？中国的核子潜艇跑到南海啊！上次不是美国侦察机被美中国给歼击的，被他扁了。为什么？因为侦察机要去看你潜水艇往哪里跑，在后边。核子潜艇呢？不是开玩笑呢。这个每一个新闻都是吓死人的新闻，一般台湾人还在那里唱歌跳舞吃饭睡觉买东东，没头的人，台湾人还不知道呢，还在蔡英文的选举大典里面死在里面，傻瓜，这次去参加记者会，好，让你进去，用什么名义？他就把你套牢了，叫 Chinese Taipei 嘛，什么叫 Chinese Taipei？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就是中国流氓政府在就是这个组织啦。台湾人你现在还不知道吗？台湾头前那文件台湾 government 出来了耶。我们回到那个 catalog， 它里面前面有一段 catalog 的部分，你们也可以看。没有，你从这边找不对，回到我们官网的第一页，回到官网，然后它有你这个直接按下去有 catalog 吧，来按下去，然后往下走。OK， 先看前面这个，好，你看再往上看，没有，我要看这一页的最上面，它有一段小字。对 ，A Business Promise Global Briefing Report， 哦 ，Beyond 2016 ，Beyond 是什么 ？Go Beyond 是超越，我们从2020往前看。七大工业国做的事情都是替世界来定义未来的世界是要怎么走未来啦，不在看过去的未来，所以在这个未来的 report 里面，台湾民进会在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角色，才会出现在这专刊呢。来，再往下走一点， Go Beyond 哈，等一下，那个是在哪里发生你们知道吧？啊 ECC 嘛，伊势岛啊，在这边有这个好，还再往下看一点，这是那个 content 里面有好多好多的大项目，比如说哦，前面 regional politics global development 全球的发展 global finance global policy global economy 全球的经济，它全部都是全球啊，为什么？因为它是 G7 国家定义全球，它定的游戏规则是全球在遵守的，它讲的话全球都在听，都还恭维老大讲话了，剩下的国家配合啊，你跟他冲撞你倒霉，不会是这大国倒霉啊，你在哈啊，在来电里面有我们 Taiwanese government self determination and fairness for Taiwan， 在你的 catalog 里面就写这么清楚的 Taiwanese government， 然后冒号自觉，自己决定什么，你的国籍是什么，不是说自觉，不是那种国家的自觉，意思不讲，当然够改自己套那个意思，套中华民国改去洗脑那些自觉，不是那个意思，不是自己 autonomy 那种自觉，是你可以决定你自己，因为国籍这种不能强迫在你身上。台湾人吼，听到这 referendum 公投啊，对就、哦、公投，干嘛是安尼？少数的台湾人投票决定我要做中国人，啊，你就替剩下人决定，没有，每一个人替你自己。要当什么人做决定？讲安内哦，安内我被作弊过来，我被作弊了，错了，还没那么快。你本来是哪一个国籍的人？如果你有已经有国籍的，你就不是随便可以当另外一个国家的人，对不对？所以在这个选项里面，也不是你想象这种情况。还有，我问你，在你做公投的时候，你的 option 一定有选项，对吧？你被做下面两种选项，请问你这里面可不可以有？非法的选项，
有人讲，我再要做什么中国人嘛，无要做美国人嘛，国家切做日本人，我要做台湾人。小，迄个非法选项不成立的，台湾不是个国家，迄内底不会让你选，我要做台湾人，无这类选项。啊，你要做美国人，还是要做日本人？哎，有些人对咱讲，咱本地的日本人，咱爸爸妈妈、阿公阿妈都本来的日本人啊，我要选啥？免选啊，对不？啊，你本来是中国人，你嘛是中国人，你要选啥？你也没有这个选项啊！你本地是中国人，干不是？你有中国来历的国籍，没有人可以剥夺，是你永远跟着你嘛？啊，这么趣味啊！我讲我不好说呢，我台湾人跟中国人结婚呢。我请问你一件事情：没有国籍跟有国籍的人结婚是谁？哪一个？是有国籍嘛？所以你有病，是中国人去啊呢？很可怕、哦。我如果再讲更细的话，那个不是我今天主要讲的内容。我只是说，当你把这 referendum 所谓的公投这件事情丢出来的时候，它里面涵盖的意思是非常复杂的，不是我在这边随便讲讲可以涵盖的完。我只大概点到几个问题的点而已，是没有错。Self-determination, fairness, 过去台湾人都被不公平的对待，什么样的不公平？有人没有按照战争法来对待原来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文正白，但是我们有我们的权利哦。我们虽然战败，但是你不可以逼我们去买武器哦。我战败，你什么叫我去做兵？这都违反战争法哦。我战败，为什么你可以改我的国籍？为什么你可以发中华民国身份证给我？你凭什么？啊，为什么中华民国国籍就可以去选中华民国总统？你都懒做会呢？台湾哪有民主？没有民主啦。最近 AIT 几个处长在那边举大拇指说，台湾跟美国的关系赞赞个头啊，这完全违反所有的法律，哪里来的民主？他们等于是美国的买办啊，台湾中华民国等于台湾的买办，因两个公好势啊，里面很多实质上包括什么，大量中国人来到台湾要把台湾人染到没去，那就叫做种族灭绝，让台湾人不知道自己什么人啊，要对象都不知道啊。起因都来自一个很简单的理由，没有按照战争法来对待日本人跟他的后代，大日本帝国的臣民跟他的后代。咱北部都是虾米人，已经证明出来，透过我们的身份证告诉你你是虾米人，这是事实啊，不再叫我们骗的啊。咱现在讲的来到民政府，只讲几个事情，历史上的事实，科学的证据，有你的 DNA 嘛，历史上的文件嘛，有下来的东西嘛，北抓下欧的东西，基本上人的逻辑推理答案就出来了，答案就是我们现在在走这条路，就完全按照法理来走这条路，没有操作的空间。一旦把这个 case 拿到法院之后，所有东西 by law， 要不然你全部推翻呢、啊？比如说就像中国一样，南海岸要出炉咯，出炉这件事情是大条大件代志哦。海牙宣判之后，中国也知道结果，他事先否认，不管你什么结果，我都不承认了。这句话很好笑、哦。其实这句话的答案，早几年希拉蕊已经回答了。希拉蕊怎么回答中国？你要不遵守国际法律，很简单，是什么？你要有实力。你不遵守法律可以。你有没有足够的实力来支持你不遵守法律？意思为公，法律这条路走完之后就是什么？比拳头，就是战争了。所以我说现在要打啊，南海岸宣布一定中国没有这个地方，因为他是透过中华民国来宣称南海是他的啊。中华民国有没有拥有台湾？没有啊。中华民国宣称他拥有台湾啊，中国是根据中华民国讲的话去说南海是他的，为什么？因为全部的中国只有一个代理人叫中华人民共和国，全世界只有一个中国嘛。啊，你中华民国就是中国的嘛。啊，所以台湾中华民国宣称的领土也是他的嘛。是安呢，他才不愿意把金门马祖吃掉，你知道吗？啊，不，中国被把金门马祖吃掉很快啊，他一吃掉中华民国就 out 了嘛。现在中华民国唯一拥有的领土只有金门马祖啊，干不是？
啊，我哪给你修起来，你的中华民国自然就自动灭亡了嘛，因为没有土地了嘛。啊，想到要把金门马祖提起来，要留一部嘛。想讲我留这金门马祖了，啊，再顺续个台湾、啊南海拢吃起来，有遐好康。美国也不是傻瓜、啊，就这样一玩玩了这么多年、欸、你说什么823炮战，打到这阵，那两个都讲好了呢，中国人家己都讲好了。所以你现在在台湾的中华民国系统就在维护这个中国的宣称。那美国要求一件事情，你蔡英文上任的时候做一件事情，把你拥有九段线或者十二段线 不管你几段线的这个的法律依据文件拿出来，拿不出来嘛，拿不出来的下一步是什么？你就失去在台湾有一个中华民国的立场了。不用我们来收拾他们，自然有人会收拾中华民国，会让你不见的。他也可能生存下去，我不知道。快跨美国的意思，还轮不到我们。我们只是美国军政府底下的台湾民政府，我们按照我们被授权的范围里面讲可以讲的话，所以我们问嘛无得惊，问嘛无得国家台湾人哦，讲到歹是安尼哦。你台湾人来几个？那是你台湾人讲啊，我没得国家呢。当我们法律地位讲对的时候，那是看你自己有没有这个命可以跟上这条路而已。你有好命跟对这条路不？那对条人，你赚到了。台湾人很会看世面哈，啊，现在世面给你看，你要怎么决定？看你自己啊。那个讲，我没办法啊，对吧？说实在啊。台湾这点人齁，在美国眼中看来是小的不是人再小了啦。你看伊拉克，不是叙利亚这么多人，还几几啊几百万人来流离失所。但你放心啦、啊，有台湾民进有叠加齁，不是那么容易让你不见。守护台湾都是台湾民进户。现在目前守护台湾接出来就是台湾民政府。来，我们继续看我的正常课程。今天前面花的时间太多了。来，我们来看。It's time for revealing 是前面几堂课我讲 reveal 就是掀开来，时间到了，东西要掀开来给你看。过去是什么？看没 ？reveal 这个字英文字就是原来在黑盒子 black box 里面，那底下唔敢摘，但是盒子盖子打开之后，哦，原来是这个。就是在 reveal， 他说时间到了 ，reveal， OK， 我们今天已经 reveal 台湾民进户是什么东西了，这个正式高位阶的专刊里面出现的，宣告了，已经出来了，我们的身份，之前去年的大游行，十月大游行的时候，我们宣告我们的名片是什么，就是台湾澎湖列岛。美国民政府，那就是我们的名片，我们的名片在美国有登记的，所以我们有这个身份，我们就美国司法部就会给我们认可，让我们在做所有的国际上外交或者那些活动的时候，都有一个非常官方的身份出现。反而你这个中华民国是畏畏缩缩的，哪里都去不了，联合国也给你拒绝。但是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可以进去，因为我们是政府式的官方所发的身份证跟旅行证件。哎，真的假的？台湾人还分不出来吗？现在已经没有人敢再胡说八道了。包括中华民国体系下的任何情治单位，包括警察局，你再乱搞看看，在那边污蔑台湾民政府看看。我们正式的已经出来了，眼睛睁大一点，搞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不是公公啊，对中华民国给你操弄，后边叫你西人国去给他偷抄车牌，你试看没？我们发这个车牌不是开玩笑的哦，红色车牌连你中华民国都不敢碰。我说的白一点，红色车牌是美国军政府核发的。由不得你中华民国来做任何事情。Based on fact， 基于事实 ，according to historic document， abide by law，
Group of Seven 我们介绍一下哈，是 a group consists of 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日本、英国 United Kingdom, United States. The European Union is also represented within G7. 现在啊，有这七个国家，包括欧盟。These countries are the seven major advanced economics as reported by the International Money Fund, Monetary Fund. 就是 IMF 就是国际货币基金会嘛，他们所认证的。这些国家加起来 64% of the net global wealth, 所有全世界的263 trillion 这样的里面占 64%。 过来。A net national wealth and very high human development, 非常高度社会成长。我跟你讲，你如果去看中文里面这种七大工业国，哪是这么简单？不是工业啦，先进的经济就是整个全世界的国家里面最先进的几个国家加起来，他们来决定所有的游戏规则。阿内，现在知道哈？G7 countries are also represent 46% of the global GDP, evaluate at the market exchange rate, 不管这个就不重要。哎，好，您看这啊。今天我在这边讲话啊，除了在讲这一段的时候，同时也在对外宣称，台湾民政府、台湾民进府的职责是什么？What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are for? 我们在这边做什么？简单三个 ：deal with the past. 我们来 handle 有关于台湾民进府过去的事情要怎么处理，还有 current situation 在目前阶段会不会做一代志？再来 ，future 在未来台湾民进府会不会做下面代志？三个部分：过去 ，who we are，our ethnic identity。过去所有包括民进党的论述来讲，台湾四百年历史，因真爱讲，只爱有文字记载以来台湾的历史。什么文字？中文啊，中文啊。在中文之前有其他国家来啊，日文的历史怎么不讲呢？荷兰人、西班牙人来台湾的历史，你那么提出来讲，跟他中文嘛，所以锁中嘛，锁在中国人的观点看台湾嘛，还知道不？那是台湾历史。台湾民进府起来跟你讲台湾历史有多久，来上过初级班都知道，四万年嘛，三四百年级，咱的祖先来到这个土地，我们是 special ethnic groups, we call Formosan, 我们是福尔摩沙人啊。我之前跟你们讲过，台湾这个土地有两种人，什么人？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对不对？好，那只是开始，我会越加越来越清楚讲，是占领者是谁？中国人。被占领者谁？福摩萨，不要再用台湾了。福尔摩沙人，福摩萨，让你中国人没得抄，因为中国人现在说他也是台湾人，中国人说我也是台湾人，因为我在这边出生。错了，台湾这块土地，你是不是福摩萨？不是你出生在这里。美国是属地主义，你出生在那里是，可是根据我们大日本帝国的宪法，你父母亲是才是，包括只有一边是还不是。我们是按照你的血缘来决定你下面哪嘛，所以你父母亲，所以我们那个身份证很重要啊。我们欢迎所有的人来申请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只是就像你当美国人，不是你所有的美国人的权利都一样，只有你在美国出生的美国人才拥有最多的权利，就是我包括我可以当美国总统，但是你是透过规划的过程成为美国公民的，透过 neutralization。你没有这个资格，所以奥巴马那时候在吵，奥巴马是不是出生在美国？他那时候在夏威夷，所以这变成一个 issue 了。在美国宪法里面规定，因为你的出生的情况决定，但是你都是美国公民啊，你也都是美国人啊。你说我是美国人，讲清楚你是哪一种美国人，是在美国出生的美国人，还是透过规划拿绿卡成为美国的美国人，还是被占领的百姓？像我们也是美国人啊。我讲个实在，咱就是美国人，但是恁台湾人听无？什么叫做我咱是美国人？台湾人都是美国人，为什么？台湾这块土地是被美国占领，所以我们跟美国人要我们要美国护照是合理的，因为我被你占领啊。在美在政法里面，这叫 nationals， 不是 citizens，
是 nationals， 居然有这个权利啊！我们可以比照美国国民的要水准啊，像波多黎各一样啊。如果按照法律来讲，我们有权利跟美国要护这个 travel document 要护照，哎，看你把我们当作什么。所以现在我们 Roger Lin 的前一案、第一案要重审，美国司法部讲很有意思哦。我们用第二案迫使他重审第一案。够您听无啊？马进 ，What are we are the subject of Japan Emperor occupied territory？ 什么是我们呢？我们是什么？我刚才讲了好几个，但是 Formosa 血统，那我们是台湾人没有错啊。什么国籍的？大日本帝国臣民 ，subject 就是臣民，哎，这是你的国籍啊，父母亲的国籍啊，延续到我们的后代啊。再来 ，occupied territory， 我们还有一个身份，被占领地区的 civilian， 被占领地区的百姓，这也是我们的身份。我们身上有好多好多身份。台湾民政府就是根据这 occupied territory 被占领地区的百姓而成立的民事政府，你知道吗？因为我怎么讲占领者跟被占领者，报纸那时候记者搞不清楚。中国时报记者来问我，我回答他们把照灯来搞照灯，就出多少事啊？当我们讲台湾这块土地只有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就把整个台湾的议题拉到哪里去？不在中华民国底下，拉到战争状态。一旦战争状态，台湾民政府的立场就出来。大家到战争代表台湾人都在干你下面人，拉到战争状态，你就不要接受他的教育。你就不用当他的兵，因为你是被占领地的百姓，你有足够的权利 say no。 他如果来给你去做兵，你跟他 say no， 不然你来看看，你台湾人不知道嘛，你自己的权利，所以你在戆戆去做兵嘛，人家叫你征兵单来你就去了嘛，你戆台湾人嘛。你如果知道法律上对你的保护是这种层次的话，你想不怕，对不对？台湾人不知道，只有我们这一群台湾民政府的这些成员几万人，我们知道啊，我们清楚得很了。所以你们在这上课不会，中华民国不敢对你动你啦，敢动动看，试试看，对不对？来 ，occupy territory， ROC in exile， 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 ，identify them， put them back to where they belong。台民政府的责任还有一个，就是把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认出来，给你抓出来，给你真正的身份。讲出来，过去都给你含糊啊！你拢中华，咱拢中国人，错了。我讲唔是，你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什么 Chinese Taipei， 卖来个生意上面中华台北，不用在那个字上玩。我们把英文的原名叫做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湾。流亡政府不应该有什么，不应该有军队。流亡政府怎么可以管辖随便发身份证？这不是他的领地呢，台湾不是他的地方。中华民国宪法也不应该实行在台湾呢，你们现在什么五院制度都应该废除了，你们就是流亡政府，你的身份已经被认出来，你有卖国给他骗，不要装模作样，不要搞个文武百官。我已经讲得很白了，你是流亡政府就做流亡政府该做的事情，缩编缩编再缩编，缩到苍蝇，我们会找一个地方让你放啊，也叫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湾呢、啊。但是我不知道放哪，放慈湖呢，还是要放这个臭头阿伯水灾湾坑？因为土地我们会帮你找一块地方放你们，但是你不要宣称你是代表台湾整块 island 的。当然了、啊，他们讲说、哦、我们是台湾关系法底下的台湾治理当局，就基本上蔡英文没走哎。但是他这林权部长又讲，我们要以后要推动是中华民国在台湾。哎，这个句话好像很熟悉耶，是谁讲的？你都讲的啊，干不起。他就要让中华民国就地合法化的积累，可恶啊！个台湾人，剪个剪个你，还是台湾人，都、就是顶人。要让中华民国就地合法，个台湾人都变作中国人，用中国的史观套在台湾人的头脑上面，你给咱洗脑，让咱袂记得咱是什么人。来 ，How TCC deal with current situation？ 现在的情况怎么样 ？Lawsuit again， 我们用法律去告美国跟中华民国，两个拢告，
上次那个案子就这样，现在上诉到最高法院了，因为地方法院没有办法处理这么有关于这么复杂的问题。Motion to dismiss。但现在有趣的事情发生了，谁要来继承这个诉讼？谁？蔡英文啊。以后法院说：“哎，被告请站出来。”蔡英文站出来，好笑了哈！好笑的故事还在后面，我不想讲太多。就像我们当初对台湾人讲，哎，我们只讲法理嘛。但是我一步一步从战争法理慢慢越先越多 ，reveal more and more truth about 有关于台湾的所有事情。欸、我相信很多海外的台湾台独的人在看我们的新闻，我跟你说，这就是你要赶快把护照宽宽回来台湾的原因了。你们追求的事情现在完成了，赶快回来加入我们。 Persuasion means to achieve our goal。 过去台独应该承认自己错误了，我知道你们的心是爱台湾的，但是你走的路就要对了，往的方法也要对了。哦 ，persuasion 就是 means to achieve， 透过什么去达到我们的目标？其实我们做的事情这几年都做一样，叫做 persuasion， 用说服的去勾结台湾人啦。啊，每一礼拜跟你讲，我你看我讲多久啊？你上网掌握的 YouTube 大概几啊百篇啊啦。每一次两个小时、三个小时，我真的骨髓骨干没挪了啊！但是我也不在乎下面是一个、两个还是300、500个，我都不管了，我照讲，因为这是我的责任，在这边说服台湾人醒起来，跟你讲到你醒起来为止呢，那足忝的呢，那不简单呢。Solution from without， 另外一个，这是我们今天发生的事情。我们这个解决台湾问题，除了内部要解决，还要从外部来解决，就是透过 G7 啊。你们看到啊，哈，从此以后，台湾民进会的大量的工作是在海外哦。台湾人在测给哦，国外认证的哦，哦，啊，美国认证的哦 ，G7 国家认证的，台湾都信这套啊，干不是？哦，外国进口的，我基本上来讲外国进口，我台湾民进会就是外国进口。我来对成员嘛是外国进口很多啊，因为台湾来对家里没办法 help yourself， 因为中国人家里欺负个真忝了，好你喺闹世界拢唔知影虾米代志，有关于世界的事情知道，哎、啊，芝麻那就是没有出息的事情，知道一大堆，每天看八点的连续剧，愈看迄层次愈 low 卡，就是安尼啊，啊讲的话拢阿里不达嘞。连小话大家拢真爱看，讲到小话大家拢就爱看，对不对？你看我们台湾的演艺事业，哪一个不低级的？你喜欢啊，你个爱 G B 啊，那爱 G B 了就继续去用欺负啊！啊，对国际事务完全不知道，英语嘛看无，你英语他会保证比美国人念的时间还多嘞。我们从幼稚园小学是不是开始学英文？学到高中、初中、高中、大学啊，你英文会讲吗？不会啊，啊，只学啥？我看到亚裔，对不 ？Solution from without， 我们的解决方式从外面进来。外共的确，我们这个外面最重要就是美国军政府。台湾民政府成立的原因，后面我们敢这么讲话这么大声，因为后面就是我们是听命于人嘛，我们听命于谁？美国军政府的命令做事情嘛，去发车牌、发身份证，哎，凭台湾人家想出来都要发身份证了。外共我们没遐巧了。然后那么多的解密文件从哪里来的？美国没你看你看得到哟。我问一个很简单的啦，解密文件那么贵啊人管，我们是没有 release 出来而已啦。release 出来台湾人看到会忘记啊，那一次全部给你也看不懂啊，所以我们叫分类，慢慢一点一点透台湾人看。啊，美国人也没办给你看你看得到，你给他找谁泄露机密给我们的？我们这个特别的单位就有特别的资料，时间到了就会公布出来。How TCC deal with the future？ 未来怎么？台湾这土地绝对不是别人买的所在嘞，大家抢到要爱，爱到要死的所在。
你认为如果战争应该打一开打，美国不会马上把台湾给控制下来吗？还会轮到你蔡英文讲的假的中华民国在台北这种事情在那边玩吗？里面一定中共来在这里把这些军机全部泄露给中国吗？会吗？美国会傻到这样子吗？当然不会啊。战争一开始，台湾民政府马上浮出台面。战争一开始，美军马上全面就浮出台面，台湾民政府一定出现，不用怀疑。我们也不是看人多、哦，我们要是听命令的人呢、啊。这个才是真正给台湾人对那个政治炼狱 Pedigree 给予出来的重要的那个动作。 TPP 是什么？泛太平洋经济合作 Trans-Pacific Partnership。 TPP 你们上网去查，一开始是新加坡跟其他国家提起来的，可是现在加入国家，整个是这是未来的趋势。世界现在经济走到一个卡住的状态，美国提出来的 solution 就是 TPP， 很多重要国家也在支持这个，这是 G7 重要讨论的议题之一，就在讲 TPP。 最近中国发言人讲得很奇怪哦，一个不是在这个会员里面的人从外面讲话说，哎，你们开会讨论只要讨论经济议题哦，其他不用讨论了。六天哦，中国发言人攻击各位，你们都要上网了哦。你还民政府要当官员哦，上网是必须 ，must requirement， 随时 update 最新的资料，透过 Google， 透过消息，你打 keyword 关键字，这些资料全部都出来，那随时记在你脑袋的，好不好？你们资料 update 到最新的嘛，才跟得上我们的速度，因为我们速度越来越快。你们像一个 antenna 一样，一个天线四处都散出去，最新资料都要知道，搞不好前一个小时发生什么事你都要知道。中国发言人讲，居然对 G7 国家开会的内容要讨论内容说三道四，凭什么啊？对不对？就好像塞尔会在开会啊，福伦社说，那个议题别再讲哦，那么好笑，你是哪一个社，对吧？很好笑嘛，对不对？人家开人家都会干你事啊，对吧？他会特别讲这件事情，就是什么？他知道我们要讨论什么议题嘛？一块头台湾民进入的那个跑进 G7 的专刊里面，这是什么东西啊？吓死他了！当然他不会吓，他老早就知道了。他只是不希望这件事情这么透明、公开了。不过他们老早就知道，从上次我们官网里面，我们已经讲了这个。你们有去看我们官网 ？Hello， 我们官网其实里面也有一段中国他们。一个研究员讨论什么是台湾民政府，写得很详细，里面有七项。台湾民政府到底什么？直属美国国防部。哎，就是我们的身份啊，还有什么？他们比台湾人还清楚。好笑在这里哦，中国人对台湾民政府的了解远高过于在台湾的既定台湾人。让中国人都知道你是什么单位，敢来你台湾人讲干嘛？怎样？好笑啊 ！Provide a stable government。我们台湾人清楚知道台湾现在的位置在哪里，我们会 provide 整个 TPP 的大系统里面一个 stable 的政府在这边，稳定的政府，跟现在这个政府勾结中国的政府是不一样的，让中国能够把脚踩进这个 footstool 的哈，能够踩进这区的那种政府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非常清楚台湾是什么单位、Capitalism Optimization， 我们会完全按照资本主义的最佳的一个状态去执行，跟过去台湾有一个买办那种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游戏规则会玩得比先进国家还先进。How TCC deal with the past、就是刚才那个的细项啊。What we are， 我们的 ethnical identity Formosan， What we are， we are the subject of Japan， 这都写出来。其实这些东西是什么？
就是我们在号令台湾人的时候，我们一定要一个清清楚楚符合历史上事实的一个论述跑出来。你在叫的当台湾人啦、啊，台湾人，我已经把你的身世全部挖出来，血液啊、DNA 啦、啊，你的弄抓出来，你就是福尔摩沙住在这土地超过四万年的后代。中国人是对咱家，咱是也祖先，伊都要甲咱拜，不是咱甲拜，这个很重要嘞。台湾人都要安尼去掀起来，再扯起来，扯起来你才有自信嘞。要不然你永远拢是对中国人伫买溜买溜的。你蔡英文一定人，你去挖中国，到尾要啥？人把你当作偏远地区了，你永远什么也不是了，你不是中国人了，就这么简单了。来，台湾这个土地很简单，又回到老问题：占领者跟被占领者。一讲到这个，就讲到占领时间，讲到代理占领，这我们初级班都讲过嘛，哈。台湾这块土地，我们是被占领者嘛，啊。中华民国在流亡政府是占领者嘛，哈。今嘛好笑的是，这里底比占领者里底有一人，有几个人走在这里底去做占领者。这个叫蔡英文去接这个，你觉得可能吗？不可能嘛！我那时候讲过，没有任何理由一个占领者会突然变成被占领者，也没有任何理由在被占领地，因为什么？占领者一定是外来的，对不对？被占领的地区一定被占领者一定是本地本土的嘛，对吧？啊，你一定是外来人进来嘛。啊！你伫内底人，那有讲会变做外来人？不会嘛？那什么情况会用骗的 A 啦，真 A 啦，挂一个小鬼卡黑 A 啦，迄款都 A 啦。他的身份不会改变，但是他现在演那个角色，所以几个人用叠都像呢。啊，占领者不能变成被占领，被占领者也不会变成占领者。啊，他们的后代也不会变成被占领者，被占领的后代也不会变成占领者，就这么简单啊！因为你是在被占领地啊，这种情况怎么会发生呢？不会发生嘛！啊，起码问题就来了，这是部落战争里面代理者跑出来了，他们是代理战争，真正占领者是美国人呐、啊！啊，被占领者是代理占领者，他们我那时候讲过，占领者可以占多久，没有时间限制，对不对？但是。代理占领者也没有时间限制，也没有时间限制，但是有条件限制嘛？啊，我就举一个例子，之前我讲过一个例子，什么样的条件限制？就像公司，我是董事长，我请一个经理替我管公司，什么条件？这个经理呢，就搞做诶，搞我赚多少钱？我恨不得他一辈子都帮我工作，对不对？愈做愈好，愈做愈大，我赚就是钱，我笑笑嘻嘻嘛，对不？你继续搁做。啊，恁那是恁囝搞，我拢抓抓伊呗，做几个走。但是呢，什么条件我会叫你走？第一个，你欺负我员工嘛，哦，欺上瞒下嘛，啊，员工恭喜我要给欺负，安尼我会损害我的名声。第二个，坚守自盗嘛，我赚十块，给你报两块，太可恶了吧？哦，你替我赚钱，结果你给你收入去，我会叫你走路。第三个，你损。甚至于要把我公司吃去，现在是中华民国三项都做到搞，欺负台湾人，对吧？啊，卖台湾人武器，去买武器叫台湾人立即中国抽回扣，对吧？第三项要把中华民国要就地合法化，啊，蔡英文到位走，人家团队到位走，宣布出来了哈。近期我们还在怀疑，嘿，这顶人到底有输，会去宣布台湾独立？没呢，就是中华民国在台湾呢。还说什么 Chinese Taipei 不满意，但是可以接受。这番话你敢听下来了，又回到这个哈、哦，我怎么要重复让你们看，重复给你们洗脑？就是你在站你家里下面人，为着下面人家的打拼奋斗哈、哦，想清楚，主轴出来了哈，那、哦、你祖先。哦，那的历史，西班牙以及大都王国、日本、西班牙、荷兰、大日本帝国真正建构台湾主权的这些大日本帝国来的第一次台湾有主权 ，sovereignty 就是无比这国家管的一个权利，叫做 sovereignty。
当中国不想遵守南海在国际法庭判决的结果的时候，他就在行使他的国家主权 sovereignty。 但是你的国家主权跟别人的国家主权产生冲突的时候，不是法律可以解决，只能用战争解决。所以你的当你讲的 sovereignty 的时候，是至高无上，但至高无上有一个叫做下人较强，那就是战争，比拳头大。中国决定要打仗才会做这种事情，你才会去否定国际的法律啊。近景说的国家公不要哦，不要哦，但是他还是要做，因为他已经走到他不得不打的这个地步了，已经冲突到这个地步，收不回去了啦。中国收回去，中国就垮了呢。中国在这边被人家赏脸的时候，中国内部就是要瓦解了。最近美国总统卡特说什么事情？这次战争真正会发生事情在中国内部，中国内部会产生很多，当一个里面没有很扎实的国家，外部的压力增加的时候，他怎么解决？他透过打仗去凝聚内部的压力嘛。但是外面在打仗，哎，这个很难讲哦。两个情况，他也可能里面开始瓦解，现在由不得中国了，打也不是，不打也不是呢。你两个都不能解决中国的问题呢。我本来讲大局势都是这样呢，所以这一场仗必打。哦，我只是讲到这边就好，其他不用再讲。真正台湾的主管已经定了，就好像已经结婚的人了，你已经嫁给人家了嘛，他就是你老公嘛。你不要把台湾现代人讲离婚那一套拿过来，没有这回事哦。在国家主权里面，结婚你就是他的老公，永远是他的老公，永远是他的妻子啊。台湾人已经效忠天皇，换取他对你的，所以他做的动作很简单嘛，宣布天皇诏书，颁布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从此以后台湾人的这块土地变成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的一部分，他已经进入国际法的范畴里面了。国际法的这个的法律就是你敢不遵守就引起战争，都是这样。他等于是在战争前的那个最后那一道关卡，所有的纷争先从法律层面解决，法律层面不能解决的事情就是战争啊。战争你没有实力，也等的最后是比战争更凄惨，比法律解决更凄惨的后果会出来，听得懂吗？比法律解决还凄惨，就是输到痛苦都不够的意思。你在法律顶多输到痛苦啊，啊你一个人还好势好势啊，战争是把你抬到死，把你的子女抓去做奴隶，世世代代当人家奴隶，他是没有底线的，没有法律可以管我。所以说占领可以是 forever， 黑兰岛基本上在经历这种事情。好家在阿哥姐战争法，好家在跟咱见面是美国人，好家在这美国人是按照法律在做，我们才有今天。如果你被中国人欺负的话，我敢讲你惨死了啊！今天惨个被全世界很烂的国家再去占领，那你更惨了。来，基本上都是安内嘛，这咱台湾人，大日本帝国的臣民 ，OK， 而且是支那人。跟咱通敌了，咱来得亲台湾人，比作支那脑日本人的身体，哎，头给挖起来了。啊，佫想讲是中国人了，台湾四百年历史啦，咱的祖先对中国来的啦。啊，你是客人啦，啊，你是葫芦人，你姓林，你姓陈嘛？这所有东西都是他的谎言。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就要站出来，透过民政府。重新把台湾的历史扭转过来，所以台湾解码很重要啊、哦！来 ，your identity by blood， 透过血液知道你是谁 ；by law 知道你的 nationality 是什么。再一个 ，understand what is tribal warfare， 什么是部落的战争？你要站对边，站对边。今麦小台北开戏啊，大日本帝国。后来长出来的日本跟美日结盟，美日结盟也包括 G7 哦。哎，
重要讲 G7 还有一个故事啊。G7 之前，在1994年的时候 ，G7 变成 G8 国家 ，G8 国家加上什么 ？Russia， 就是叶尔辛的时候他去参加。为什么参加？因为他们 G7 国家说，我如果缺了俄罗斯这么大一个国家，这么有军事强权的，我们的才有代表性。结果不到一两年的时间被踢出去了，俄罗斯被踢出去了。为什么被踢出去？因为他并吞 Crimea 克里米亚，并吞克里米亚说不行，你违反战争法，那不是你的土地，你去占人的土地，你看 annex 啊，你如果连你自己G7的国家都不能遵守国际的游戏规则，啊，你当然没有资格在我们里面啊。但是我们希望你进来，但是你就把那个吐出来，那不是你的土地啊，你也没加。接下去你要承担并吞克里米亚的后果，所以今天俄罗斯的民不聊生跟他们人民的痛苦是建构在普丁一个人决定要 annex 要吃掉克里米亚的。所以两件事情在那边想，俄罗斯讲说克里米亚我吃下来，我就控制黑海、里海跟整个欧洲，我的唯一的不动军港是在克里米亚。啊，哪去有乌克兰控制？哎，攻这的就很复杂了。我今天不是要讲这么多哈。佛摩山，还知道吗？还是佛摩山？你讲台湾真的很 confusing， 因为这个字被人家用到，所以哈 ，before 在台湾民政府还是什么时候，更清楚的名字会出来，就是你是福尔摩沙人，佛摩山啊。我们第一次被人家叫名字就叫佛摩山啊。葡萄牙人来到台湾叫佛摩山，那先有名，后来中国人来才叫做台湾呐。啊，台湾本来不是叫整个岛啦，因为大清无统治到东半边呐。台湾是称呼台南嘛，郑成功占台湾，啊，其实占台南嘛。后来整个土地拢叫台湾呐。啊，日本人摕到台湾，就叫中国人给咱的名字叫台湾呐。但是在合约里面就不会开玩笑哦。所以旧金山合约里面，你们知道那个合约上面写什么 ？Japan renounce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scadores。可以在这里紧接但这为名啊，所以美国就在玩这个字嘛。台湾政府 Taiwanese government 到底什么什么，所以当你把 Formosa 这个字定义出来就更清楚了啊。Nationality 就是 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 Great Japanese Empire， 大日本帝国 TPP 架构下包含美日安保啊，这就是战争的情况。美国的第三舰队、第七舰队现在都在亚洲啊，不是的，不要讲亚洲了，直接就在这条线上面来回巡逻。除了这个以外，还有福特号最近刚加入的，新加入的就在也在这里面，在哪里不知道，因为福特号是最先进的武器，上面配备的除了雷射炮还有电磁炮，最近还有一个巡弋舰也在。当然，美国的各样的潜水艇都在这边四处浮出嘛，哦。啊，另外中国也开始把他部队调动，我都是资料哈，不同到底有人数啊、资料啊。越南也起来了哈。现在唯一在 Asian country 里面看挖中国一下，印尼而已啦。印尼这个人啊，头脑不在想什么，都没搞清楚状况。还有一个菲律宾新任的总统，也是一个地方的势力，还没搞清楚这个国际舞台是怎么玩的哈，讲一些奇奇怪怪的话，外公。中国人最希望你不要讲法律，我们坐下来好好谈。中国人喜欢谈判呐，啊，谈判讲条件呐，不要照法律啊。哎，中国人熊矮一跤啊，他只希望你不要走法律那条路径。所以一进门就讲，如果是走谈判的路，就是靠人多嘛，势众嘛。所以他就把中东国家全都拉到后面。所以你看他官方媒体就说，哦，有多少国家支持我们对南海的态度跟政策。但是要战争的时候，起势的这样，啊，你若要救人，上好救较强的吼，否则就按照法律来哦，这个都看得很清楚嘛哈。那这个去，咱台湾人去有生下故下故意来说发生的事情哦，贵啊严呐，一层又一层的在控制台湾人，上下骹这都咱真正的状态，就是按照战争法跟国际法里面，台湾。是被占领的土地里面占领的百姓 civilian 哦，
occupied 是谁被占领 ？The subject of Japan Emperor。然后我们是 occupier 是谁？是 Chinese。可是它的 principal occupier power 主要占领全国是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怎么知道？旧金山合约，给他杀掉。美国是台湾这块土地的主要占领全国，可是他找一个 agent 就是傣历也了，就是 China。所以这个傣历架几百马西按照战争粉做两件事情：成立军政府就是警备总司令部，成立民政府叫做台湾行政长官公署。啊，起码等来让台湾民政府代表在美国军事占领底下的台湾 civil government。我们的身份是诸郎诶卡诶台湾民政府，美国军政府会进来，台湾民政府在这边来，再来再往上面叫做台湾 authority， 它根据的理由跟下面的法律，所有的政府组织所根据的法律条文不同，下面是按照战争法跟国际法，上面按照台湾 relation act 台湾关系法，底下那什么是台湾关系法？它是美国国会通过的一个法令。那什么叫 act？X 是什么？国会可以通过 Bill 法案，通过 X。那 X 有分几种 ？X of Congress are designated as either public laws related to the general public or private law related to the specific institutional individuals。它两种法，一个 private， 一个 public law。对象不同，用途不同，执行方法也不同，但是是国会通过的法案啊。那是在这里面产生台湾关系法，底下再设立一个单位叫做 American Institute 台湾 AIT 啊，来管这个地方。那他管谁？管这所谓的中华民国流亡政府，也是所谓的台湾治理当局。所以你不管多大，最好都听 AIT 的头在讲话。啊，你说你不能去放飞弹，他就跟你说他们随便一个职员，他们有点像什么买办，美国的买办，我来台湾跟你说了，他是非官方单位，人家让人敢说好像官，好像做官敢说，其实没啦，在美国的体系里面，他们没有一个正式 official 的 title， 他们叫 institute of， 对不对？ institution 嘛，啊、哦，但是他实际上在做这种事哦，那真的要负责任，他又不用负责任，你说寡后康哎。他可以执行像官员一样的命令，可是真的发生事情，他说哦，就是民间机构啊，你又告不了他，是不是很诡异？对不对？所以不管什么样的人要跟你讲话，最后我们说，请把你的身份 title 讲出来，来决定我们要跟谁讲话嘛，对吧？你要去 WHA， 你要去进去大会，人家要告你 ID 拿出来。邀请函拿出来啊，邀请函一打开，你是谁就在邀请函上面写得清清楚楚嘛，就 Chinese 台北嘛，不用再讲一中政策啦，就是 Chinese， 你就是 Chinese 台北，哎，赶快拿民进入起来，那个 ID， 那个身份证贴出来，那你什么人？美国军政府底下的台湾民事政府，就像那样，台湾澎湖列岛美国民政府，啊，这混做三夹。This warfare operation is multi-layers. 加、哦、Each one has its own agenda. 每个都有他的问题。后面叫做 ruler， 统治者。通底加通底讲 territorial， 一个国土、哦、Authority 是权力，比如说啊，它是根据 value 有关的 authority， 叫台湾 authority、哦、Power， 通常用到 power 这个字是用在军事方面，叫 power。警察不会讲 power， 警察是讲 forces， military power， OK， police forces， 他注重的层面是在执行上面 execution， 然后这个执行的部分是 control。 哎，不讲那部分、哦、台湾是之前说给台湾听的，我今天可能不要讲那么复杂。军事占领是什么？ military occupation 是在不侵犯战败的对方实质主权的情况下，暂时性地、有效性地控制对方领土。 Military occupation is effective, provisional, 暂时性的 control of a certain ruling power over a territory.
注意下面这句啊 which is not under the formal sovereignty of that entity， 已经不在前面的那个人的统治底下 ，without violation of actual sovereignty， 这个字就不会在侵犯原先拥有者的主权底下所产生的军事占领。按这样一种啊 ，military occupation is distinguished， 分别跟这个并吞是不一样哦，占领不等于并吞哦。还有一个观念，和平条约签订不表示军事占领结束，哦、那是更复杂的哈、哦。哎 ，by its intended temporary nature， 它是暂时性哦，这暂时多久没有人知道哈、哦。No claim for permanent sovereignty， 没办法宣称永久的主权。但是 legal 条件叫嘛叫七十年哈、哦。By its military nature and by citizenship rights of the controlling power， not being conferred upon the subjugate 被征服的 subjugate population。 好了，那这个今天都已经走到这一步我就算了，这个部分就不讲了、哦、今天都已经讲到这边我们就讲这个，当然人都在混做三类嘛、哦、有头的没头的，跟动物一样的台湾人，动物一样的台湾人根本我们今天发生什么事情没人知道，对吧？在 G7 刊物上面有我们的文章，他也根本就八竿子打不着，这都不知道。啊，没头的人是谁？赶快，他们也不知道我们发生什么事情，他只管着每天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在他世界里面什么都用钱来解释。哦，他看不了上面这个所谓的真理。有头的人对对还是不对的事情就盯紧的，对于是非对错，所以这种人才可以讲法律，才可以在法律里面讨论是非对错。越落后的国家没有这种人，他都在破坏是非对错的，他们是玩法之人，下面这一群人都是玩法，你把法律讲出来我把它玩得很好，但是对错掐几批，上面这人是，所以最上面的人来讲，没有真理做基础的善跟美都是假的，意思就是说我刚刚我们给咱上高级班的同心前几届，我问他说，如果中华民国政府在台湾管得很好的，每个人的生活水准都很高的时候，你会反抗他吗？他说可能都不会了，我说那你就不适合在台湾民政府待下来，因为你这个人不管是非对错嘛，还在吗？不管是非对错，你只要管我管得很好，我都可以服你啊，插在你以下给我管，就好像你是人家的太太，有一天被人家骗还是抢去抢去别人刀，啊，每天他就给你服侍就好，啊，有侍女服侍你，每天给你吃三餐，穿漂亮的，每天给你裹起来，啊，那立马好吗？啊，你原来丈夫是谁？你不管吗？啊，知道吗？但是你就无头的人，你来讲那个才是实质的，是非对错放一边，啊，知道吗？所以对这种人是没有 moral 的啊，他。实质上得到，他说我为什么要去坚持然后牺牲我自己，但是我们要爱的人不是这群人，我们要爱有头的人是以后是来统治下面的人，我们是有头的人。讲到这个念几个名词啊，这个名词帮助大家了解什么叫做民主，一个叫 democracy， democratic democracy，Power 权力 in the hands of the people 在人民手中 same nationals、OK democracy 这叫 aristocracy， aristocracy 是一个阶层， power in the hands of privilege 就是比较优越的那个阶层，贵族统治的意思 aristocracy。 theocracy theo 就是 theology， theo 是一个字根， the, 所有根的 theo 就是跟神有关的，神权统治叫 rule by God， theocracy， 这叫 autocracy， auto， 你们叫 auto 嘛，哈，自动 automobile， autocracy means independent of or self-driven drive power， 哦，自己统治自己。一个是 monocracy， rule by one individual， mono， 你们听音响有 monotone， 有 stereo， mono 就是单音，就是一个人统治， rule by one individual， monocracy。Meritocracy 这是1955年到1966年新创，就按照你的 contribution 来决定，你有来统治 contribution 越多的人来统治，
哦，好啦，我问你一个问题，在座各位进入台湾民进府了，你会成为官员，会做成议员。我请问你一件代志，当你成为我们的议员的时候，感觉哦，觉得台湾人民上大请举手，有无？当你成为议员了，台湾人民上大请举手，那敢来一个？啊，村民都不觉得，台湾人民上大，是不是？是，举手就完蛋了，什么人民上大？你今仔日来台湾民进府做官是谁给你票？人家用票把你选出来的吗？不是嘛？谁给你权力才是你的大嘛？对不？啊，你若讲台湾人民上大，我请问一下，你们家最大？爸爸妈妈或者阿公阿嬷对不？什么叫最大？他说了算嘛？对不？你讲不爱就是袂使。啊，若讲那么囡仔要去他家，他说了算嘛？那个上大啦。上大就是伊要讲啥，你就来照伊的意思去做，迄叫上大啦。干咪是领导的您啊？明仔载我们不要吃饭，我们全吃不吃冰淇淋，穿吃麦当劳，对不？迄叫做您那上大的意思啦。上大就是他做决定。啊，你若讲人上大，我请问你一件代志，加三十万人啊，以后你要管的超过这六十万人，一个人要管六十万人。你哪跟我讲人民上大？这六十万人最大，请问你谁最大？这六十万人每个人意见都不同呢，免讲，敢领导意见都不一样啊。是要出要去迄个 Okinawa 省，还是七岛，还是要去北海道？迄就当吵嘛，对吧？厝内底就吵啊，无爱我要去北海道，迄个最后我要过去 Q 岛，啊，就我要去美国去省，家里就可以吵翻了。更何况六十万的台湾人，你讲人民上大，骗人好笑。胡说八道！你们政治人物在骗台湾人的票选票，就是跟你讲人民上大，你讲的真爽啊爽啊！台湾人上大，笑死人！那都是立委跟你上大了。当你票给我之后，我来做决定了。未来四年是我说的最大了，对不？权力已经到我手中啊！所以台湾人你不能够骗，你要来台湾民政，我头脑要清楚的。你别再个过去中民进党一头，还是国民党，我跟你骗啊！人民上大哦，欢迎欢迎，笑哎！用不掉，搁替人算钱，就是安尼。这就是现在现行的台湾的民主制度啊！啊，讲个一个更加实在，这内底上大是虾米人？流氓啦，上歹的人啦，会结鬼洞给你欺负的人，迄上大，伊的声明代听得到，你的声音他听不到。有钱的人会去乌说啊，所以这些明代会去哪里出席？参加谁的红白帖？都是迄有势有钱的人嘛。那轮不到你弱势团体啦，你不用放你的想象空间在他们身上，黑不可能的事情。台湾人现在阿哥不要多民主的系统跟观念里面出来，我讲民主不是一个统治的制度啦。民主如果是的话，我请问一下，民主制度哪下好？现在公司行号不要用民主制度，明天要做什么事情？投票决定啊，经理要签上投票选择，明天要放假不放假？大家选择啊，这个薪水要怎发？大家投票决定。你哪门来从？你公司马上斗起来了，是不是？啊，明天要打篮球，谁打前锋，谁打后卫？投票决定，球员决定，那单戏啊。所以民主制度是什么？民主是什么？是一个把权力交出去的制度，对吧？民主是透过权力把你的权力集中在一个人身上，请他来管理剩下的人。所以任何叠起码叠民进党来的我胡说八道，比如说我们有个市长当选以后，哦，我们所有东西都公开在网站，大家投票决定，大概派给人在做一件代志。哎，大家之所以选你出来当市长，就是因为你搞人嘛，你敢搞嘛，你 IQ 高嘛，对不对？你是叶科谋专家嘛，我们在选你嘛，啊，你又把问题丢给我们，是什么问题啊？我还去研究法案哦，我还去抓弊案哦。他个派人民没有那么假扮他赢啦，我们每天有三餐都在狗啦，叫你来做起定，就是你好管理哦，不行叫你下来，是这个意思嘞。不是所有东西都公开，就表示你很民主嘞。啊，台湾会吃这一套嘞。啊，今麦请起来哦，今麦在摘啊哦。刚当选的时候不是不可一世吗？一副好像已经变成台湾的总统一样啊，跑出去跟外国去见，对不？冲昏了头了，啊，台湾人嘛冲昏了头了。这点人讲 ，It's I want to be the boss。他说没有 ，I want to be the boss。
他说 ：“Hey, it's my turn to be the boss. Everyone here all want to be the boss. 来，你们现在要当官员吼，我请问你一件代志，代志不是咱工人想的遐简单。我们来实际演练一下。好，你们现在是议会议员了哈，我们有个法案要通过了哦，因为我们最近发生一件事情，小孩子婴儿吃的奶粉的。”价格突然暴涨，暴涨多少？不然一罐300块，现在变600块 ，double 呢，惊死人！啊，你现在是议会的议员，做民进会的官员，安怎？你会反对这个法案吗？赞成的请举手，反对请举手。我现在已经给你们一个模拟状态嘛，说现在奶粉，这个马上你会碰到呢，奶粉这个月突然涨价，暴涨到200倍。然后你现在是这个审查的官员，或者是民政府的官员，或者议员，现在开会在讨论，啊，问你说要赞成还是要反对，请举手。我问你，赞成的请举手，啊，反对的请举手。哦，不管赞成反对就错，你根据什么？你根据什么赞成？根据什么反对啊？反对理由讲一下，为什么反对？太贵啊，信不信？啊，赞成的理由什么？一定人嘻嘻呵。不是吧？啊，有养孩子的人应该接受惩罚，都不是嘛。那时候我跟你讲，很多人举手说：“我反对。”我说：“反对理由什么？”这个剥夺我们人民的权利。我说：“谁给你权利啊？谁给你说奶粉不能涨价是一个权利？”如果今天国外的市场奶粉，国际市场哦，奶粉的那个市场，他们有一个市场价格对波动，像石油一下涨那么多的时候。我反映在他在台湾的售价，对不？不是讲你，你干嘛是贵啊？俗啊？如果他国外涨的是3倍，台湾卖2倍，是较俗啊，较贵？啊，对哇？啊，你所以没有参考点之前，你怎么做决定？你告诉我，你们当议员当官员，如果没有好好做功课，怎么做决定？不是随便说啊，同意啊，否定，不是安尼呢？你都要去做研究嘛，要给你读册嘛。好，我先跟你分析一下。对一般人民的考虑是什么？要升级嘛，要工作方便，要个人方便嘛，对不？你如果奶粉给我那么贵，我都迫使我要去起人奶嘛，啊，我要上班很不方便嘛，是不是？你有没有在 follow 我啊？一般人民是这样考虑嘛，啊，升级嘛，不然你国林户一个月安尼，我顶多花个2000块、3000，不然6000块啊，几年咯？开玩笑，几啊万无去安尼。啊、我努力赚的钱不够放在 奶粉身上呢，所以我一定会反抗，对吧？人民会考虑这个嘛，个人方便嘛，对吧？但是你是立法者，你要考虑啥？遐侪项呢？这么多哎，这种立法者要考虑，考虑一下。我问你一件事情：小孩子的长大过程很重要，就是身体健康。身体健康其中一个就是你会受到不同的细菌来侵害你。但是你来电都要有抗体去对抗细菌病毒，对吧？啊，你请问你小孩子 baby 拿出去哪里来的抗体？抗体是要受感染之后才会抗体吧？啊，你抗体从哪来？母奶嘛，你妈妈已经接受这个细菌的感染料产生抗体，透过母奶输入给小孩子，所以小孩子比较健康啊，不用经历那个小孩子有抗体了，你知道不？所以母奶除了喂饱小孩子，还有一个重要就是把抗体传给小孩子。所以吃母奶的小孩子比较健康，相对比较健康。那再来哦，医学证实不是我讲的啦吼。啊，奶粉啥牛的奶嘛，啊，佮做粉，啊，泡水互你啉，迄个食会饱尔，内底哪有抗体？所以你只吃牛奶长大，而且牛奶的奶又不是对小孩子有益的。啊，你有想过，迄是饲牛会使饲人？你可能部分吸收有用而已啊，增加体内热量，较袂耗袂挨安尼尔。我讲的很实在的啊，我们真的在讨论一个案子啊，啊，你有没有研究过这样的小孩子？你现在省了一罐奶粉省好了，好了，好利沙尼，你心贵啊板扣了，啊，小孩子身体不健康，以后是不是要天天干病？一天到晚在生病，是不是要进医院？啊，你是不是要花挂号费、花有药费？啊，小孩子身体不健康，一天到晚出问题，一天到晚请假，一天到晚看医生，你阿伯开钱多少？健保要给付跟多少？你有考虑这样、個？嘿，这是几啊百万的代志呢？嘿，是几世人的代志？你整个一代的台湾人的身体都不好呢。你若讲鼓励
台湾人都去起孤零的话，因为你的价格太低的话，很对他就有替代性嘛。妈妈觉得啊，都起孤零就好了，对吧？还不是活得好好的，是啦。但是后续的动作你没看到啦，后遗症你还没有经历到，等到经历太慢了。台湾人都现在很摕到很好，无想遐远，所以迄阵中国人来台湾。啊！你讲做台台中国人，你有见下战胜者好不好？好好啊，亚吉亚去接人河，一个欢迎。60年当人家奴隶，70年当奴隶，因为你那时候没有坚持，那些大日本帝国也成名，很贴到很好啊，很好。你做战胜者，你有就欢喜啊。你没有在做 long term 考虑啊。外公波涛人跟动物一样的人，都是没有考虑很远的人。依存度啊，世界的趋势，国民整体的健康，健保的给付，小孩子的免疫，母奶的好处，牛乳的市场。哎，妈妈起灵不是刚好吃好饱呢，母女之间母子的互动很重要呢。从小口欲去满足小孩子有自信，有自信以后的人格发展很容易。你们开下在级上一个补习班呢，一个个很快乐的长大哦。啊、嗯，我们不要讲那么多，来。你们以后当民政府的官员哦，你要大量。我跟你讲，我们的文化是什么？你来台湾民政府当官员，我们的文化就不断的吸收，没有退休年龄，没有退休年龄。我们没老人，我们只有你的心智上是老人的人才要傲视。我们所有不看年龄，是看你的心智是不是年轻，愿意吸收新知，不断的学习。所以来民政府不可能老人痴呆症啊！你上我这种课，能够会变老人痴呆症吗？不会啊。只会越来越赖而已啊！我说来上这边课的人，把机会开始金金金们，真的吗？我就让你这样上课，你就这样听，你就不得了。好了，当民政府的官员还要注意一个很重要的事情。美国说你进入执政之后，两件事情不能做，哪两件？第一个不能画台独，对吧？不能台独啊！你台湾是我比军占领，你台独什么？台独意思就是你要跟占领者反抗哎，几比军见面啊，过去日本天皇哎，美国当初要求从英国殖民地独立出来，他要打一仗哎，是不是？美国要跟大英帝国打仗哎，一群杀的死不少人哎，要付出代价哎，你台湾人去国在打的被给哎，我们要先打败谁你知道吗？打败占领我们的美国。台湾人哦，你要被独立的话，第二个你要打败日本天皇嘛，你知道我的独立嘛？第三个你还保护你自己，不让中国人侵略你，啊！你台湾台独是不是戆呆？是不是傻瓜？是啊，台湾人没贵人啦，你别跟他们怕啥，所以只能法理这条路啊，那是对台湾人最好的一条路啊，免小台免小法，法理坐遐听课。他的执政啊，啊，台湾人出头天啊，唔爱听过恰好的代志啊。另外一个，台湾民政府不可以走路是什么？共产主义啊？什么叫共产主义？你怎样没搞跌的？为什么不可以走啊？美国总看共产主义总不可以？为什么？共产主义是什么？先有资本主义，再有共产主义，还是共产主义再有资本主义？资本主义的是概念是什么？来，简单的一句，我先介绍什么是资本主义，好不好？那资本主义如果要上课的话，大家啊，天哪，要讲课，我很简单的讲啊、哦，来，这边有一个倒三角形，啊，你也要看嘛，这个很简单嘛。倒三角形分三段，下面那段叫 R&D 遮到了哈、哦、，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就研发了。啊，第二阶段是什么 ？Technology 科技。第三阶段是什么？Marketing， 三阶段嘛，哈、哦。啊，讲这可能有点复杂，搁较简单嘞。恁家有兴水无？有啊，有啊，拢有嘛，吼、哦。啊，兴水那滚了呀，青烟对吧？啊，青烟是啥？人类有史以来几千年在兴水青烟呐，没什么了不起。可是就偏偏有些人比较聪明，把这个青烟进来比作内燃机，对不对？透过蒸汽。制造 combustion 内燃机去推动火车，对吧？扎吉的火车是靠
烧火炭、下水，用迄蒸汽去推动 combustion， 对吧？然后推动轮子嘛。啊，这个观念从最早在英国工业革命嘛。什么叫工业革命？就是有这种内燃机去推动所有的工业产品嘛，包括制造嘛，制造业可以大量，所以过去做几箱，一人刚做几箱，上高两箱。但是工业化料一天几千双鞋子就出来，哦，大量制造，结果就送到哪里去？透过蒸汽火车送到各个城市去。以前马车嘛，几礼拜就要变灰枪，就刚给你上高，马上市场上就铺满你的货，很多人就进来买。买完以后什么？你就制造一个 money system， monetary， 货币系统，让这些卖出去的东西把这钱又赚回来，赚回来哪里？放回 R&D， 再研发新的东西出来，再产生新的科技，再产生新的产品，拿到市场上去卖，再赚钱，再绕，滴滴嘎，滴滴嘎，滴滴嘎，这就是资本主义，这就是资本主义啊！透过 R&D 让你发现大自然里面的 insight 就是你看到过去可能有水的山啊，但是你来这去研究了，哦，不得了！这就是早期在 Enlightenment 在启蒙时期人类所做的事情。透过研究大自然，发现很多奥妙的东西。比如说，你手机怎么出来？手机观念老早就有啊，通讯传输老早就有啊。因为研究发展了新的 chips， 新的 media， 产生电脑 chips 才产生手机啊。要不然老早的人也在想这个事情，做不到，因为材料科学没有发展到那个地步。来，有了 insight 之后产生什么 power？ power 是来自于哪里？ technology 科技给你人类 power， 什么 power 可以控制自然，可以去做很多的 power 嘛？最后在 power 里面产生 reward 奖赏，因为你这 power 产生很多东西，你就享受啊，对不对？过去要跟人打电话，我变两条线跟人讲一句话，佫行倒转来，迄阵无电话啊，后来有手机，那打了还可以看对方的照片，对不对？阿公阿嬤都会晓，对不对？所以因为这个，这就是资本主义的概念 ，modernism， 现代主义。现代主义这个开始运作之后，好像一个轮子在叠嘎叠嘎叠嘎。啊，这嘎的过程当中，要做几件重要的代志，其中一个让有钱人有买不完的好东西，因为你物件滴滴白白噶不要，我都买完了怎么办？所以你要制造更高级的东西。刚才 Able 告我要设计师的鞋子。刚才设计鞋子不够，我要品牌的鞋子，不要品牌不够，我够想想想，滴滴推出来，我你买不了了。啊，不是 A 够又怎么样？你要豪宅，有豪宅又怎么样？你要跑车，你要跑车又怎么样？啊，私人飞机，我要游艇，对不对？好的，所以一直往上，那台湾是很重要的游艇业呀、啊，就是你制造给顶级的客户去消费嘛。啊，他消费一样多过你一个国家一个小城市人消费的钱呢，对不对？这就是一个。这个啊，下面的人要怎么样？让他觉得，让他们这些人有希望。只要我稍微努力，我的社会的享受或阶层就可以往上爬。哎，只要有一点努力就往上爬、啊。Rich invent 啊 ，OK， rich want more and poor in need， 就是穷人希望努力。但是你这个轮子吼，那不嘎，世界经济就完蛋。世界经济完蛋，大家都撑不起了。怎么样情况世界经济会完蛋？有钱人要觉得有钱是一个歹代志，是有罪恶感的。在共产主义里面，有钱人是有罪恶感的，对吧？不是，你红五类哦，你地富反坏右哦，你欺负广大无产阶级的人民哦，对不对？在共产主义是这样，过去是不是斗倒文化大革命都斗这些啊？啊，穷人怎么样翻身嘛？由政府的力量让所有的穷人都吃饱了，你里面做代志，你只要做一些很蠢的事情，你就可以三餐都有人照顾啊。共产国家都做这种事情呢、啊。当下面的人都满足了，上面的人没有希望的时候，你这资本主义怎么尬了也？所以资本主义跟共产主义一定是相对的嘛，相冲突的嘛。还在吗？那我刚才讲说，有钱人要买不完的好东西，有穷人要觉得我只要努力就可以上来，这是一个。尬的需要的动力啊，你把这个全部 deny 否定掉，就有钱人觉得很空虚。比如说有些宗教就是让穷人觉得很空虚啊，而有钱人觉得很空虚啊。所以在资本主义里面，
你如果跟印度人一样都去信佛教，信那个虚无缥缈的，你就不会欲望要买东西了呢。我现在不在批评宗教，我只说这个宗教你一相信下去，整个资本主义就要崩溃了。所以印度一直要推这种宗教，因为他们欲望不能起来，就很大的问题。在资本主义是鼓励消费哦，你不消费，整个人类就退后。很公哇，里面有很多邪恶，没关系啊，你穷也一样很多邪恶啊，也不是因为有钱产生的。我现在好，你们既然是官员，是高级班，就要想这么多事情。来举个例子，因为资本主义的运作，过去几年产生什么结果？第一个 ，ignorance was overcome， 所有卡扎吼落后国家的文盲很多，对不对？他们不那很不急啊，但现在突然之间，因为什么开始文盲变少了？手机呢？手机智慧型手机现在大家几乎人手一支呢。我要输入法，对不对？那你还会不识字吗？不会的、啊。你给他们要怕的呀呢？用手写也好，用 key in 也好，各种输入法也好，用 A B C 也好，哎，用并不急啊呢。所以现在文盲跟过去一战、二战的时候不一样呢，因为科技这都拜资本主义所赐嘛。第二个 ，disease was cured， 过去黑死病，欧洲黑死病一死。会有八百人呢，欧洲黑死病三分之一欧洲人口不见了，为什么？那时候卫生条件或各方面研发都没有嘛。所以最近有一个什么病毒肆虐一尊，日本的研究室突然在隔没多久把疫苗提供出来啊。你知道那个疫苗的那个提供者日本人接受记者访问的时候，他说了一个很感性的话，他说哦，原来过去的专利我这个团队在这边每天研究就是为了这个时刻。我问你一件事情，当一个病毒出来的时候，你再去慢慢去研究来得及来不及？来不及了啦，来不及了。欸，不是突然间隔夜或者从现在开始去研究才来得及，没有，所有的实验室都是 standby， 在预测可能性的发展，怎么去解决都随时准备好。任何一个实验室要养一个实验室要多少钱？光是机器设备要上亿，好几亿，你还养很多科学家在里面，每个月要付他薪水养他的家人。你没有几十亿几百亿养不出一个实验室，随时在那边 standby 针对这种特殊病毒的发展在做研究，那这钱哪里来？就是透过这个旋转啊， R&D technology market 赚很多钱料啊，拿出1%、2%、5%，就是现在说的所有的国家里面，可不要讲其他，就是美国他一定会拨5%、10%来做 R&D， 不像台湾人贵体是代工啊，代工脑袋里面没有想着叫研发啦，因为市场也不是你控制什么，你只是接受命令办事嘛。台积电顶波就是一个制造业嘛，台湾现在没有做真正研发能力的啦，研发都在人家科技的基础上做研发，那不叫研发，人家是说 button down 从底座开始做研发，那叫研发、啊。市场也不是我们控制的、啊，所以 AS 很早要跑去欧洲弄 AS 弄到你。那最后就是几个字改，还不晓得为什么值那么多少钱。所以很多事情是，但我那我只要顺着一共贵气的台湾人就在这条线上面，想办法往上也不是，往下也走不了。这个台湾就定位。那过来讲 ，poverty was eradicated， 已经没有穷人了啦。我讲我崩他家啦，购物啊购物啊 ，OK 讲那是因为人的邪恶造成。比如说非洲国家没钱啊，讲，但所有世界其他国家都知道啊，大家想办法捐东西到他们国家去啊，结果是什么？他们的那个军政府把钱都收起来，继续去买武器，食物送来我又给瓦吉，啊，继续都提不起去欺负他的百姓，这就是人的问题嘛，不是世界上出产的粮食不足呢，老早就过剩了啦，以我们现在科技养这所有的人绰绰有余，波浪也腰细了，你只要肯走弄他起来。世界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过来 ，Human Rights Awareness， 现在开始任何违反人权的事情，马上你就知道，因为透过什么 Internet 嘛，最短的时间都知道嘛，马上就有人帮忙嘛。还有 War was rendered obsolete， 战争形势也改变了。战争形势怎么改变？过去一战、二战死的人越死越多，你知道最近的战争人死到少到不像话吗？现在是不是兵那个什么盖达组织突然哪个几号人物嘣一下没有了？来，尽快坐下来，我正在上课哈，赶快坐下来，要不然影响我上课。在最短的时间里面，
就把对方的就打掉了呢，不用大量的人去死呢。基本上未来战争叫做斩首行动，只是特定的一些重要人物被打死，那年战争就结束。前一阵子伊朗不是研发那个核弹吗？那时候造成世界危机，打人还乐啊，机关国家哪个铁流还得了？结果呢，没有在多少时间里面，那个突然有一天新闻出来，研发伊朗的那个计划的主持人在有一天上班途中，嘣的不见了，司机继续开车，后面又被打死。现在可以啊，无人飞机就针对什么就打，你们上网去查嘛，美国无人飞机是怎么样去执行？最近那个盖达组织又被杀，就是你最好不要出来，我的无人飞机24小时随时 standby 在你天空等着你，看你要出来不？阿尼亚出来都 out， 随时哦。而且那时候他们是怎么样？有的那个中东那边人会藏武器在裤袋里面，不好，因为他们的特殊的影像可以看得到你藏在里面。啊，他也可以分别男女，也可以分别动物，所以通常都还特别带几个女生在旁边，结果他被打死。以后战争是这样子啊，叫做斩首行动啊，不需要伤害大部分的人、啊。科技发展的结果是这样子，这就世界在发展的趋势，因为资本主义的发展变成这个样子。好啦，反过来，如果你刚才讲的情况，比如说日本经济不是停滞很久吗？你知道其中一个原因是他们产生一个叫做下流阶层。什么叫下流阶层？不是讲那个下流，下流就是日本的年轻人哦，现在改了，他觉得住家里每个月只要打几个零工，赚了钱就够他一个月花用，他也不去想到未来，他就可以上网，要看电影所以全部都看完，要买衣服 Uniqlo 打折，要吃饭 Seven 便利商店买都吃饱了，要跟朋友去投打了不能耍，弄一张租车子出去玩，日子很好过啊。我只要打个零工就好，我干嘛去？我如果升到说科长或者小小的主管，我每天变成早上8点要起床，不是8点，6点起床啊，8点上班呢、啊，我很辛苦呢，而且我的工作量多很多，可是薪水没有增加多少，所以这些年轻人就算了，我不要奋斗了，阿朵安内啊 ，stay low。还叫做下流社会，很多人开始变这样，因为你没有鼓励每个阶层的人。稍微努力往上，稍微努力往上，这样再往。当你的社会结构开始不平衡的时候，下面的人就失去斗志了、啊。我干嘛要怕表面重要？结果还不是差不多。所以以后你当拿这种的官员，你要鼓励每个阶层的人都可以往上爬。我觉得我只要努力就有结果。啊，如果不努力，我有惩罚。这样就是鼓励这个国家就起来了。所以安倍那时候要让日本经济起来，做几个对策，对不对？三支箭，其中一个是什么？鼓励妇女进入职场。你知道这个学问很大的，你知道吗？你知道为什么吗？第一个，日本的人口就这么多，大部分都老化，年轻人没护生，对吧？生育率又不够，你现在生2岁，什么时候才可以工作？你最短时间增加劳动人口是什么？把妇女从家庭里面拉出来去做这件事。只要你的小孩子长大，我就鼓励你进来。要不然你哪边够你哪，我替你够你哪。所以突然之间，日本劳工人口不是在下降嘛？突然会就持平，妇女进来了。所以你要制造新的工作机会给这些人，那你的经济才可以维持，不要下去。所以这种经济政策啊，就是观念啊，我们在这边上课上观念啊。所以你政府的决策者，你的思想观念要正确，你就会做正确的决定嘛。我再举一个例子。大卖场，你是政府官员哦，跟刚才那个奶粉没有关的。我问另外一个问题：如果大卖场现在为了节能减量，夏天到了，你用电太凶重了，好不好？那啦，我们政府通一个法案，所有的卖场的温度上升2度，好不好？如果是你决定怎么样，好不好？上升2度而已，也没有多少，上升2度，好不好？现在差不多25度改成27度，本来23度变25度，安尼好不？为什么不好？你也要讲个道理啊！外公，金刚丹，当卖场的温度上升2度的时候，温度已经有点热了，有点闷。人又在那边的话，温度再上升，加上人的体温，对吧？我去买一件物件，规身够干啊，真忝嘛！我不要去卖场。你大部分人因为比温刀出来一个凉啊，我老爱出来对，我去买。你不去买的话，那个销售的，那个市场的人气就没有了。你做物件要不要像？你影响到销售呢？
你有冷气是鼓励大家去消费啊，出来的想说去啊，找一个凉的，顺便买一些东西回来。那观念不一样，整个经济起来，经济这种事情不是让你画起来就起来，画落就落。啊，你如果让人落去，人家叫人家都回到卖场的机会就不大了。那个又要好久的时间都要回来，你的国家的经济可以撑很久吗？你要这样去考虑嘛。啊，你要新的电是新多少钱，你要料的钱是料多少钱，你有算过？你没有这样去考虑经济政策，你怎么做决策啊？是不是？你考虑的点太少，太单纯了，太庶民了。你要换位置，就要换脑袋。我们是替所有的百姓谋福利呢，不是你个人谋福利，也不是把你过去的想法带到政府决策单位里。所以，那现在大家说啊，这么难呢、啊，我怎么样呢？金刚丹听命令。台湾民政府是一个有组织的单位，我们正确决策下去，你就要执行那个命令。讲到这哈，当然啦、啊，在这个资本主义体系里面，很多观念也是以后我们要坚持的哈。是 democracy 民主的过程，民主这个观念虽然我刚才之前讲说民主怎么样怎么样都怎么样，但是它是一个很重要的政策。为什么？民主是增加人民的参与 participation， 所有经济结构也需要人民的参与啊，你要。进入那个系统里面，享受那个系统，经济才会活络嘛。啊，那被剩人如果入旧，你都玩不起来嘛，玩不起来，那个规模不够大，经济搞不起来，你就享受不到经济的成果。所以你要鼓励大家进去的其中一个最好方法，就是参加民主的各项选举，你会参加参与率嘛。另外一个 human rights 或者 freedom of speech， 言论自由是我们很尊重的，我们让各种言论都出来讲。我们没有要打压任何人，但是你或者经过这个淘汰过程，它会被排除掉。我们要的是训练人民有判断的能力。那透过网络，这个也是 freedom of speech。我讲这个为什么这个很重要？我来讲，我讲一个很简单、很基本。当你在市场上要投资某一家公司的时候，这公司所有的 information 应该是公开透明，对不对？你如果没有这个管道的话，大家都不跟他讲，你怎么下判断？怎么投资这家公司，他的重要资料没有流露出来，你怎么下判断？所以一定要有 freedom of speech， 鼓励人家把讯息放到公开的领域，让大家都看得到。除了 information 公开看得到，还要人看得懂，所以你要给什么样一般的人民好的教育，而且拿到这些资讯能够解读的能力。我们将刚才讲这么多东西都连贯到一个东西，叫做媒体的自由，人民的教育，资讯的获得，资讯的解读，这才叫做 advanced society 需要的东西。OK， education 就很重要嘛。所以民主国家一定鼓励人民要有好的教育嘛，好的媒体嘛，竞争嘛， competition 嘛。不是现在这种哦，这种不叫竞争哦。你看台湾的媒体，看的都中文的啦，连英文也可以做中文发音呢，莫名其妙对吧？他就把你锁在中文的世界里面。我讲过，所有中文的媒体都是党的喉舌。你台湾人利用圈在哪里？中文媒体啊！你要有关于日本，你就打一个日本，结果都是负面消息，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啊，这么负面的国家为什么是 G7 国家？你没有想过吗？那表示你已经锁在中文嘛？你哪讲中文？中国人偷要日本人，所以所有中文媒体写日本都写坏的。要不起啊！你呢？几句你会英文？你看就大过于锁在中国的消息嘛？现在所有中文媒体全部锁在中国的世界里啊！台湾民进党的官员，你要搞清楚，以后我们的官方语是英文跟日文哦，好好的选，那才会短时间让台湾人从中国人的奴役的世界底下跳出来，进到另外一个世界。我跟你讲的有点量多，但是你们回去好想。真的都很重要。Multiculturalism 哦 ，participation。今天时间有限，我只讲到这边。What will be the future of Taiwan? Taiwan civil government will be the important participant of TPP promotion, all the important value in modern democracy. 台湾民政府将会是最重要的参与者，在 TPP 架构底下。
我们会 promote 所有重要的价值在现代的民主社会里面。Since TCC is a law-abiding government under USMG, law of war are to be respected and keep. 台湾民政府是在战争法底下所成立的单位，我们会尊重法律所有的每个条文，会照着去执行跟做。We are certainly for democracy system. 我们当然支持民主制度，但是 the new system should be based on the truth and the law. 这个民主制度是要基于真理跟法律的基础上。现在中华民国胜为民主是假的，因为它不是基于事实，它把占领者跟被占领者混到一起去选举，这就不是民主，你知道吗？它不是啊，它不是 based on truth and law， 也没有站在法律上去做的事。按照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的宪法不可以执行在台湾，你凭什么来选总统，对吧？ Name international law and the law of nation, not on fraud and lies， 不是建立在虚假跟欺骗的基础上。去买中华民国体系就这个啊，你们应该回去看我最早的哈 G7 我们登的官网那个，你们去看哦，很重要。We believe in truth is a foundation for of goodness and beauty. We will insist on building Taiwan on the basis of truth. 我们就是台湾地位正常化了。台湾呐，你现在台面上，你觉得中华民国的体系没有一个paradigm 或一个模式或一个 model 可以拿出去离开台湾以外的地方，特别出去了，也没有未来啊。但是台湾民政府一旦已经上了 G7， 就告诉你这个系统是被世界主要国家所认可的，叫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啊、哦。今天问题，世界问题出现亚洲，亚洲问题出现在中国，中国问题在台湾，台湾问题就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解决这一切问题的核心也是唯一的方法，就是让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回到他应该有的地位，就是流亡政府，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好，今天我上到这边。